吃东西还好啊？吃东西比原来好，有没有咳嗽不舒服啊？不咳嗽，不咳嗽。不咳嗽，不咳嗽。哦刘少他比之前小很多。说他那个这个来复检哦，这次是回来复查，啊，他这个主要淋巴结什么的有没有？那个哦，那可以。吃东西呢比原来要好买点了。哦，胸腔积液的话，之前是大量的，现在胸腔积液没有了。行啊，检查结果出来，咱们尽快的做治疗，啊，可以，好，早日康复啊！好好，谢谢，辛苦了，谢谢。